刚才教了三种腿，这是第四种，叫踢片腿。踢片腿，哎，上步的时候两个手就变平了。哎，这是什么用呢？这个腿啊要片到手上，片一个大圆圈。哎，要从十字腿起，从上面画一个圆圈，有点力量。好的，这就找着范儿了。哎，明白吗？踢完了赶紧落地。OK。哇！快落，快落，快落！啊，一开始啊，我还是很担忧的啊，因为毕竟零基础的。这个学员就学习武戏是很难的，然后再加上外国人学，我觉得会加一个更字儿。我也见过他啊，觉得他的这个身材啊还是很干练的，我觉得这个学武戏应该是对他还抱有希望的。但是就是在练功的过程中呢，可能会经历一些苦啊累啊啊，希望他能坚持。所以。现在我做的这个东西，你十一岁的时候就开始练。好的，一样的动作，一样的动作。所以不管是我在北京、在上海、在美国，都是一样。对，而且要每天的练。每天。那我如果明天，我觉得我的腿，我的肌肉都是酸痛，那怎么办？我还继续？是的，我们叫疼长酸抽麻不练。疼，说明长功了，长功，就是你进步了，酸，或者是麻啊，那个就可以不练了。OK， 对，所以疼没问题，但是酸，对，有问题，但是你不会酸的。好，那我们继续。好，还要继续多少？还没学完呢。预备，一、二、三、四、五、六、七。哎，咱们先慢慢来。二 ，pace， 三。四三三三三三哦的不的不不这样哎是这样啊这样吗我不忘了是这样这是三吗这是三对这是四对。五十，向前，对，过去，哎，五十，对，收着，六，拉开，六，六是的，开，七，对了，一二三四的步我记不住。还要训练什么呀？还要训练眼睛。哦，眼睛，对。精气神要看哪儿啊？就要通过眼睛体现。所以尤其是武生，在舞台上，眼睛得放光。训练眼睛，我们怎么训练？就通过用云手训练。你再看啊，我们就再增加一步，就是一看手，二三。四，你看这也是训练眼神了。五，脑袋不动，就动眼睛。六，你看，尤其是最后啊，变脸，其实最关键的啊。看眼睛了没有？对，有点硬的。但是我觉得你的眼表示的时候，我觉得不是你的眼睛，也是这部分眉毛。对。但是我觉得眼睛有可能我会自己联系自己联共你看这样但是我的眉毛我不知道怎么这个眉毛咱们先一点一点训练先训练眼睛有了眉毛自然它就会有对起哎你要感觉这一块往上挑对就有神了
明白吗？我明白，但是做不出来。对，没事，你先把眼睛瞪住了。进来。哎呦，这个是最难的。朱老师 taught me 5 different moves, and at each time, I thought this was the hardest. And then came the next one, and the next one was harder. And then came the one after that, and that was even harder. 首先我觉得你还是很能吃苦的，很能吃苦的，就是因为压腿，就是我们从小都是这么经历过来的，会很疼啊。你能够这么咬牙坚持啊，我觉得很好，希望你能继续保持下去。我也希望，你也希望。今天我很兴奋，因为是我第一天，有可能来明天我没有这样的啊。我会帮助你的，我会帮助你的，想尽一切办法。好，came in today knowing that I'm gonna leave in pain. From the get-go, from the first move, it was not easy at all. It was not enjoyable, I would say. But there's some pleasure that comes out of it knowing that you can do it. You're not doing it perfectly, but at least you're doing it to the best of your ability. And as Zhu Lao Shi said, as days go by,It's going to get harder, but it's also going to get better. At the end of the day, I chose to go on this journey. And if it's going to be spent me crying or feeling bad about myself, then what's the point? The whole point is for me to learn something new, and I do want to learn something new. And so it has to be enjoyable. I'm going to latch onto that whenever I feel that I'm not doing really well.And I think this is just gonna guide me through these 100 days. 一四就是这块儿。有一天起床，你跟自己说我不要练功，今天我不要。有没有这样？疼的时候、累的时候都想过放弃。但是这个坚持下来是最难的。好，这个也一样啊，要耗十个数。准备好了吗？等一下。好，预备，开始。